我用真情唱出你讲不出的心声。邵大伦，你回来迄一暝，我亲像狗遐贪恋你的邵大伦真情专辑，你回来迄一暝，华特音乐。今日来咱报道上大牌都是轰动武林亚东蛮高吼，顶港有名声，下港无出名啊，真出名。袂使甲伊讲无出名哦，即马咧，哇，咱南部这个听众哇有偌济咧哈，邵大伦多啊咧呢哈呀，已经坐在我的旁边了哈，呀，虎视眈眈，袂使那个麦克风那一次不要帮他开下去，啊那开落哦，讲袂完哦，讲袂煞哈，哎呀，安尼足紧张诶，咱这无时间无讲介长咧哈，无讲介长搁咧啦。好啦，咱先来听邵大伦的新歌吼，你回来迄一暝，等下要来甲大人的开讲啦。但是，一旦
讲下哈，这里宾果真侪老朋友哈，就是歌手会来这部来对跟大家开讲对吧？哈，今天这个也算是老朋友，这多老呢？应该有好几年的这个熟悉度啊。大刚拢伫电台拄着的大人呢，我们掌声欢迎邵大伦。宾果你好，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大天的邵大伦，卖个 gay 啊，好不好？大人的邵大伦，对，安尼我得大家想啊，转唔着台哈，还是讲你去保卫宣传哈，其实不是，咱波多联播网哈，自己发片一定要来好好宣传一下哈。你有没有看到很多歌手来来去去对吧？你有访问，我有访问对吧？对。结果你在出片的时候，我都无甲你问哈。系啊，刚才是吼，家己厝内边的人，颠倒拢袂记得讲。金标起行，你知影无？较无重视啦。对，哎呀，这个学起来吼，金标起行。我是坑在心瓜头，对吧？哈，我想说，赶快等你这个走通告比较闲一点的时候，你看我们张家公大练的最近哈，也要上电视啦，也要做公布。你知道我们是做带状的常态性的节目，大康拢爱甲条件没有怕酒后，对，那时间呢切到多啊后，你知道啊，然后去电视台又要赶回来，对不对？然后晚上可能有活动啊。对啊，其实就是谢谢这个老天爷给机会，今年比较忙碌，古年这里时阵够营养啊，好不容易。但是30年来也是第一年比较忙，稍微比较忙。对，阿哥来就是古年发行第一张专辑嘛，哈，对，也是在年底左右嘛，哈。对啊，所以其实真的是今天也是来感谢宾果，因为从大练的进电台一直到现在，那有这个能够主持的机会。啊，包括讲我的唱片的制作，会当入围金曲奖，讲这些拢是宾果的功劳啦。啊，慢你讲，这是有影，因为主打歌的你写的，对吧？不是只有这样啦，其实第二波主打嘛是你写的。因为你有自己有努力啦，我刚刚讲舞台有时候是给那个曾经努力啦或者准备好的人嘛，对吧？哈，你讲今天你起码上电视啊，会当模仿，有当下模仿的物件不是用假的都一样，对吧？你看你这同学，你念哪里的？你念台艺大嘛，对不对？国立就以前的国立艺专，你看，现在你这人会晓表演，不是每一人拢会晓模仿哦，对吧？对，所以声音的变化是你本来就有兴趣，然后也真的有磨练了。对，可是。也是要花时间呐，就可能讲你1次不像，学2次不像，学10次总是会像，对不对？就厉害。爱有这个热情，比如常常讲，我们在做广播，很多人都问我说，大天你你个唱歌歌啊，你对起啊，你没干嘛讲啊，你就甜的吗？弄点用假音，我说不会啊，真的完全不会觉得很开心哈，还是会觉得很开心。